本小姐一个百万博主影视搬运技术卡模板搬运啊，可挂风行，安卓苹果都可以操作这个项目，这是技术源头带剪映标识，横版影视搬运，其他不行，短剧也不行啊。突破流量限制，抖音最新搬运技术，群友实测百万播放不会判搬运，流量嘎嘎好，用官方抖音不需要用使用外挂软件，这下载之后整套教程，就这一节视频课，一节视频课讲得非常清楚。如果需要本套教程的话，大家同样打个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关键词，比如说是影视搬运技术，就可以直接下载本套教程了。